警察锁定目标后，仔细盘查。这个我看就不是你啊，这个我看就不是你哦，你老实讲，身份证是要多少？远景持续追问，男子开始支支吾吾，还谎报假身份证字号，企图瞒混过关。没有那个意思，不用那个，我没有要对你干嘛，你身份证资料报给我，我查确认你身份证啊，你。 这个照片差那么多，你跟我说这个是你，你当我眼瞎？远景可不是省油的灯，眼看就要被抓包，嫌犯马上拔腿狂奔逃命去。你是跑什么了？起来啊！警方紧追在后，在来个过肩摔，将他扑到上靠带回。之所以被捕，竟是因为嚣张嫌犯把偷来的赃物直接摆摊开卖。除夕夜当天，警方获报北市中山区一间药妆店，不少东西被窃。隔天巡逻时，在附近一处骑楼下，发现有名男子在这里违规摆摊。 卖的东西很眼熟，都是店家通报遭窃的护唇膏、生活用品等，而且男子特征和窃嫌极为相似。上前一问，他一开始还假意配合，谎报身份后当场被揭穿，最后还是难逃法网。除夕偷，初一就被抓，而趁着大过年动歪脑筋的还有他。我们现在穿衣服。 被远警牢牢压制在地，动弹不得。这名窃嫌日前趁着民众过年不在家时闯空门，到台北市大安区偷了钻石手表，还有人民币20000多元及现金。警方调阅监视器，锁定窃嫌位置。 警方立即申请拘票，并前往犯嫌宜兰住处埋伏。男子有毒品、窃盗等多项前科，警方锲而不舍，跨县市逮人，也提醒民众过年出游或返乡，出远门务必多加留意门窗，避免宵小上门。记者黄婷雅、范雅乔台北报道。 睡眠问题的话，可以来试试看。我们旺旺推出的这个梦梦水，睡前30分钟喝上1包，就可以让大家清爽无负担。告诉大家在哪里购买，这个地方有我们 QR code， 扫描一下就可以到快点购网站上头来购买。这里呢有我的推荐代码 CTI321， 邀请大家多多支持。